我们那边这种就是说秋冬是一天都没有的，对，我一次都一下就一下就没有。我们现在在位置叫是 Little Horse Trail， 小马，哦，纪念小马哦。小马。小马。我们同学小马的。对，纪念同学小马。小马的 Trail， 小马的步道。Little Horse。小马的步道，有人在脱衣服。嗯。脱出来是大肚皮。嗯。大肚皮。嗯。嗯，好。现在闲事都不能照，照风景。哦，那个鹫群是不是在那里？看到了。看到。在哪里？有看到吗？我没有看到，等一下，我先照这边，这边是反光，现在。那鹫群是在那边。啊，对，从下面往上照就觉得它好像很高一样，其实它根本没那么高。对。可是不过我们到那个 church 的时候，你从这 church 上面就往看四周的这一排就很漂亮了。OK， 这是 Bell Rock， 旅馆的游泳池应该是没有加温。
这个 chapel 看起来有没有点花俏？哎，做做得很漂亮。竞争激烈，因为这种小镇来结婚的多了。小心。到家了。Home sweet home。
现在是叫做这个叫什么 Walnut Canyon National Monument。 而且这些人叫做 Sinagi 这人的现在这边的人。我们发现 National Monument 也不要钱，只要买 Senior Pass 的 National Park 的，这个也不要钱。所以他们就是在这边边上，这就是这 Walnut Canyon 的整个对面就看到很多。说是多少？500 AD 嘛，对不对？就是1500多年前。哇 ，amazing！ OK， 开拔。他说就是怎么样，就不见了。这些人就是这样，就离开了。这个 canyon 叫 Walnut Canyon， 他们就住在这些石壁上面。哦，1200年时都还在。对，1200年都还在。他总共在这边。也没有一定很清楚的是什么时候开始，没有很清楚、啊、对，就是这些人，那可能中间搞不好也有 disappear 又回来，有人在做。对，他说最早的时候就曾经有人来过嘛，来，对对对，他说，然后后来不见得在那边住下来，住下来就是这些人。不是住下来，就是变成就是这些人了、啊，变成有到达 economic scale。他说有最多有几百人呢。对对，几百人。就这个还应该不止吧？那边还有其他地方。啊？人类群居有它的好处，就是至少抵挡互相帮忙，对，互相帮忙。create a better lifestyle complex community。 哦，它光是那样，那个红点都是有住的地方，是不是 distribution or arc depends on the configuration。 OK logical sites。 所以哦，它是75-400depend on what kind of series you calculate。 对， 75-400， 但是这些历史的长河里面有时候多有时候少是很正常的。
must be a master suite. I'm sorry. In the big room. Master suite. Where's their toilet? Outside. Yeah. Wow. And multiple rooms. It's hard to imagine living in that. I know. This is different way of thinking, you know? Yep. And this is 1500 years ago. Yeah. 工具把它挖出来。 对， 当时他写的实际上大部分都是石器跟，刚刚说有三个，把石头弄在小木棍上，对，没有铁器。现在我们在 shady side， 阴凉面。 自己种东西，种玉米，维持基本生活了，对不对？还是维持基本生活。他刚刚说有多什么样的动物在这里？ 以前去白帝城啊，长江，白帝城哦，靠，听说要走2000 step， 后来呢，大坝做起来后就变成是200了。<笑> Room function OK 好，有的是小姐的寝室，啊，有养狗嘞，有的是有炉灶的地方，厨房，啊。 那边是内室。Large and typical living spaces. People slept and sought shelter. But where the family size and more.储藏室的。Yeah， 这一排就好几个房间，这要住多少个人？ 对。是个鬼家。 Hi, how are you?
你看它那个生炉子的，生炉子生在那边，然后后面有个天窗让它烟出掉，很聪明，对，聪明。所以我们的 cousin 蛮聪明的，是吧？中国的那个窑洞也是，窑洞也是这样子。它还更严重，它是生煤，所以你看里面有太多木头，后面都是黑色的，可能就是生火烟升起来，烟从前面再把它吹掉了。这个墙做的不错的，当时生产力这样子不得了，这样就不错了。这就是他们以前的水泥啊。这泥土也不容易找，要到河里面去拿黏土。对啊，那粘土就难，那墙壁还很厚的。哦，这是豪宅区哦。那豪宅区，还是一个 townhouse， 叫整排的建筑，上去了，路不回去了。好了，现在要200阶往上爬。他说哦，200阶下，500阶上。现在是对膝盖的考验。住呢，你住高一点就拿水远一点，住高一点呢可以到上面去打猎，近一点。对。住低一点打水方便。对，这是你的选择。对面的邻居。那这边是。米卡萨，这个只有2个房间哦，这个已经垮掉了，有可是垮掉了。这里是 Sunset Crater Volcano， 这是 National Monument。印第安在这里之前就在这里，结果火山爆发了，他们怎么下去的？他们从哪边下去的？这整个都是 lava flow， 现在全部都是 lava。这整条当初的 lava， 像那河一样。在夏威夷看到差不多了，那我们这边是 3000 feet。那边长了一个蛮大的树啊，拉拉佛中间也可以长树，可不可以偷偷走一点？可不可以偷偷走一点点？哦，这边会滑了，这边不行了，这边有冰了。这个树也是从 lava flow 里面长出来的。
怎么讲？还是写的。考验什么东西？啊，我来看。还有考验。煤渣。啊，煤渣。对，后来跑出来了。Cinders 是可能是 C I N D E R 煤渣， Cinders， 这可能就是煤渣。这是火山灰的渣了。哦，火山灰的渣。这是渣嘛？对。一望无际的。其实爆发也没多久啊，1943年才爆发的。植被蚊生下来早个十几年而已。哎。他们从那个地方走回来了。对，还是有相当分量的，嗯，可是会很刺人的感觉。看那个岩浆里面一直滚出来的，也像棉花糖一样，其实是还重的。哦，那非常高温的。高温之外还重。嗯。哦，因为它密度很高，事实上，对不对？那有很多矿物质在里面。对，这是石头一种。2000年的。青砖，
维修过的了，对。这里做 shop 刚刚好维修过的了。这是这个位置，不晓得哪边比较多，当然这边多，多太多，不，这边少太多，那边多太多。这个可能每一个时期都不同的情况，是有这么多。A Schlitz malt liquor factory there. Oh, you do they really? Yeah, so if you guys want to stop and get yourself a six pack, there you go. Oh my god! You can get it right from the factory. Oh, that's pretty cool. I did not know that. Yeah, it is. See, when we drove through, my mom had to stop at El Rancho. Oh yeah. You know, and she always liked that place. Not anywhere anymore. I'm sorry from the past day. And my husband says, well, we can stay there. And I was like, Jack Bagan's been there and have done joke hunts there. Like you're on Mars. Not me. Yeah. Mom? Yeah. That's really cool. It said nickel. This is the last picture 10 times. La encantado de San Francisco. Cabe ahí. Don't look at it. Pero que más alta que la torre, no. Hacer más alto en la torre.